高雄大安村永久屋完工后陆续出现了房屋漏水、排水不良等问题，最近又传出了多次无预警的停水，而且大多发生在傍晚用水量较大的时段，居民常常突然没有水洗澡、煮饭，非常的困扰。拿起水管清洗门窗，大安村民把握时间清扫家里，因为这几天时常无预警停水，就怕待会又没水用。因为要过年了啊，就想说清一清、洗一洗这样子。有时候要洗的时间就是停水，这样而已。尽管现在打开水龙头还有水，但居民还是先在厕所蓄了一桶水。也有民众趁前几天降雨，在门口摆了大水桶收集雨水，以备不时之需。啊，这有东西抢便所啊，抢便所完了你用的啊，那停水情形都拢无条无条，不通知啊，啊不通知，即马有当时啊，要水门无水啊，安尼啊。拢是暗时啊，足热的啊。居民入住大爱村以后，常有水压不足的问题，但这个月停水问题更趋严重，已经连续几天下午突然停水，直到晚上九点以后才恢复。一千多户居民常无法洗澡煮饭，管委会多次向水公司反映，问题也还无法解决。可能是水管老旧还是怎么样，时常会有爆管啊、渗漏这种情况来发生，就水压不足。自来水公司目前还在追查确切的停水原因，希望能够尽快改善。不过，因为大安村自来水目前来自旗山地区，本来就超出水公司的负荷，高雄市政府已经在大安村另外设置大型水塔，明年三月完工以后，渴望彻底解决停水问题。记者王继孙、许正俊高雄报道。